未来世界粮食紧缺将不再是世界难题，因为科学家发明了一种全是很活的营养液，只需将它灌溉在种子上，接着静待几分钟，种子就会结出如小山般的果实。而小多拉之所以会成为农民，只因为她这次又当妈了。原来小多拉最近为了干饭，竟当起了某团骑手，没想到粗心客人竟顺丰生鲜食品，于是他只好被迫原地当爹。大雄回到家的时候，整个人都惊呆了，就这脏乱差的程度，起码得男女双打起过。看小多拉不打自招的怂样，大雄以为小多拉又在房间里藏了妙龄母猫，可壁橱门一开，好家伙，整整5头，而且还跨了物种。因为快递上没写收件人地址，小多拉只能变身干爹暂为照顾。别看马竹瘦得跟个棍子似的，可他们的饭量就连胖妹来了都得直呼内行，而且只要吃饱喝足，他们就会原地1秒入睡。大雄整个人惊得说都不会话了，还好马竹也怕老妈的拳头，在他来到厨房前玩起了碟中谍，然而却有一头妙龄马是个意外。老妈二话不说就将他收入囊中，没想到老妈是个狠人，这一棍下去，马竹5脏6腑都碎了，疼得马竹像只兔子般窜了出去，让老妈体验了这个年纪不应该有的快乐。劝架的小多拉也不幸躺枪，大雄虽用美食安抚了马竹，可惜家中已经回不去了，就连投食用的零用钱也见了底。就在这时，3个大冤种来到了空地，大雄顿时芥末上脑，用一套撸棍手法，硬生生把独自养娃的单人游戏变成了多人吃大锅饭的团队游戏。大雄刚想为自己难得的智商在线而庆祝，就看到胖虎被马竹退了火。原来马竹也是有洁癖的，比如不爱干净的，比如刘海奇怪的，都会被马竹一脚巴士直接退火。这下马竹都暂时有了归宿，可这种半场开香槟的剧情，如果不出意外的话，要出意外了。第2天，大雄被强行打脸，惨遭退火，因为就连自称日本首富的小夫都快被马竹的饭量吃到要去工地搬砖了。但养了1天，至少还是有点感情的。于是小夫建议2人从食物出发，并送了2人1块家中的100亩耕地。于是2人被迫当起了农民。终于在拔光所有杂草后，清出了一片耕地。本以为可以靠马力车休息一下，岂料马竹只想干饭不想干活。直到颜值妹子竞相前来慰问，并表示农民是伟大的人。听闻此话，马竹顿时芥末上头，辛不辛苦的都不重要，主要是想换来妹子的一句夸奖。终于在撒上全是很活的营养液后，种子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疯狂生长。仅仅是洒水的功夫，他们就收获了足足1吨的胡萝卜。本以为还会有所剩余，能换点零用钱，可下一秒他们就意识到自己见识浅薄了。成吨的胡萝卜不仅不够，估计他们还得继续当农民。然而下一秒，一个永远摇滚的男人来了。胖虎不仅主动上供了自己的库存，还表示问题不大，要替大雄暂为照顾马竹。大雄感动的口水从眼角流出，可暴徒突然乖巧，必定要作妖。于是大雄2人夜探胖虎，发现他是真把马竹当亲儿子对待，悬着的心终于放了下来。可这种半场开香槟的剧情，如果不出意外的话，要出意外了。为了给马竹凑伙食费，胖虎决定来尝一眼，还友善的把宣传的任务交给了大雄。得知此噩耗的众人就如同刚下葬就被抛坟，要被大雄笑死了。但胖虎并非软柿子，只用一个眼神就让众人被迫鼓起了掌。胖虎气场全开，不仅请了5头马竹当伴舞，还大手一挥，告诉众人这场演唱会并不免费。然而随着音乐的响起，眼看胖虎就要释放魔法攻击，天空中却突然出现一个黑洞，把伴舞的马竹通通收了回去。原来收货方怕马竹被胖虎一嗓子送走，及时签收了。本以为对方签收了就不会再有为马竹凑口粮的一眼了，但他们还是太单纯了，因为胖虎想唱歌本来就不需要理由。只见胖虎气韵丹田，仅仅唱了1句歌词，就清空了众人半管血条。那么你们能活到胖虎唱第几句歌词呢？